那个我们就直接开始哈。那如果有走错场的，赶快现在偷偷离开，不会有人发现呢。因为我这次讲的主题，虽然我是工程师哈，我是真的在 coding 的，哎，但是我现在讲的主题跟 coding 没有关系哦，但是跟刚刚那位讲者讲的职场环境有一点关系哦。那就直接开始。我之前讲过很多题目，但是都跟程式设计比较有关系哦。所以我今天要讲的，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可能就要going 快一点哦，就是从一开始我怎么去决定要做这件事情，就是我拍摄我职场环境的纪录片哦。哪里画面？什么意思？讲自己先继续讲没关系。哦，好好，没关系。就是所以我就会讲一下我是怎么在这个职场环境下是怎么开始哦。然后不好意思，我还是要投一下哈。最主要就是我一开始到台南成功大学有一个苏文玉教授，他就是做偏乡城市教育，然后我们开始就是在。不好意思，要用另外一条是不是？没关系，来。好，那个就那我直接，他怎么这样？他有办法那个？有。OK， 好。然后所以原本在我们一个协会里面就是进行偏乡城市教育，然后之后我们成立一个叫帕亚科技公司，然后开始建制我们的这个协助学生学习 AI 程式的一个系统，用游戏化的方式让他们学习。然后后来就有一位高中生毕业之后，他选择来我们这边地方工作。他这个计划是，先让学生在高中毕业之后，先去工作，职场工作两年，然后再让他，两年过后回去选择他回去大学念书。这样的方式是，政府希望说学生能够更清楚自己的目标，哦，所以有这样子的一个计划，哦。那其中一个来的我们的学生叫做杰颖，哦。那他就是我拍摄的主角，然后等于说他经过这两年的这个过程，他就上了成功大学这样子。哦，那所以我的这个影片的过程就会一直在讲述在我们这个工作场域，然后还有他为什么会来到这里哦，他是单亲隔代教养，然后透过这个特殊选材的管道，然后最后当然就是上成功大学。哦，那我们就是要探讨说，在这个职场环境下，到底我们这样子的一个环境，我们带给他的到底是成功，还是说我们希望他到成功大学就代表成功呢？哦，这是我们的环境哦。然后他们的这个哦，这个紫色衣服的就是杰颖哦，就是我们的工作的环境。那我因为之前。在所谓的这个在台湾软体界有所谓的这个 Agile 或敏捷或 Scrum 这样子的一个软体的开发的流程，我一直深耕在这个领域，所以对于我们在建制我们的职场环境，我很希望就是希望能够让这个环境是比较多元化的哦。所以当时在这个环境下，其实有很多不同科系的这个学生进来，包含。对，资工啊，电机。那他这个我拍摄这个主角，他是食品科的，他就是想要转到资工系哦。然后成大也有不分系，我们那时候聚集了很多学生在这个场域，就刚才看到那个场域里面哦。那我们就在构思说，怎么样让这些不同科系的不同想法的人，可以在这个领域上可以激荡出一些火花来哦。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东西，然后。
要能够很容易去让大家去理解的东西，我觉得这是这是营造环境很重要的，就是我要能够让他们觉得我可以学到一些不一样，而且是可能他不知道的东西，而且这些东西是让人家很容易去参与的，甚至可以公开给所有人知道，就是这是这是 public， 这是不会让人家觉得说不能够拿出来讲的哦，然后你可以动手做一些事情，这让我觉得是好玩哦。那因为我们做的平台就是透过游戏的方式让大家学习 AI 程式，所以好玩这件事情当然已经深根在我心中哦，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就开始办很多的不同的活动，包含就是我们还是要跟程式设计有关系，所以当然我们必须要用特别的方式去组织大家的这个不同专案之间的程式交流，然后主持读书会分享，然后举办就参加 IT 用铁人赛哦，大家可能或许这边如果有工程师的话可能有参加过，然后台南派啊，还有 A 就是台南派的社群今天也有来，他们有一个整个一层的鬼哦，都是台南派的，然后 sorry 都是 PyCon 的，然后台南派是他的一个分部，那还有敏捷的社群，我刚才有提到，这是我之前一直在有在涉猎的，然后包含演讲，最后是整个拍摄这个学生，就是刚刚讲结营的这个整个学习的过程哦，所以我们透过不同的团队，然后因为我这边比较少有当时我们在开会的时候的一个照片，那基本上因为刚刚那个场域就是在显示说我们通常都是一个小团体哦，就是因为我们的 block 我们的环境都是一个小型的一个透明窗，所以它就会分散出很多小团体在这里面讨论，然后我们有一个大型的一个中央的圆形的这个分享的一个广场，然后大家可以在这边分享读书会的一些新的读书会的内容，就当然就不是只局限在程式设计，我们是有很多主题都可以分享，比如说有关那个结营，他也有分享过有关这个所谓一些他觉得他是有那个有一些特殊人格的一些分享哦，就是因为他看了我帮他拍的纪录片之后，他有一些想法。我忘记那个名词什么，他就是他有去找一些资料，然后说他觉得他是这样子的一个有特殊人格障碍的一个学生这样子。然后铁人赛我们有参加，然后我们就是去年吧，那是去年哦，去年底的时候大家很积极在上面做一些讨论哦，然后这个是今年，这个才刚在台南的好想工作室举办的这个社群哦，然后在这个也是去年在也是在我们的工作环境，我们举办这个 AGR 的这个社群，那虽然有一些内容并不一定是结营他去做讲述，但是很多东西都是他在现场有协助，然后在我们在举办这个活动，尤其是刚刚讲这个台南拍的这个活动是。他是总招，所以是 total 是他 host 这个活动的哦。那当然，我们就有提供一些建议在这个过程哦。然后这个就是他上去讲，这个本来是我要去讲的一个场次，然后因为我那个时候原本预计是那一段时间要出差，可是后来就因为该单位的那个延期，所以我就没有去上海出差了，然后就也跟他一起来参加这个会议这样子，然后我就让他先讲前半部，然后我后面再补充他可以再多讲的一些部分，所以他这个是在他在准备，就是这个也是我纪录片的一部分哦，就是他这个时候已经是上了成功大学了哦，所以这个是在这是上上礼拜吧，这上上礼拜的哦，对，所以。Sorry， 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纪录片的内容我就这边先不播哈，我会后可以，如果大家再去，我会公开我的投影片，会后再去看那个纪录片的内容。那我只要讲述的就是我怎么样
我怎么样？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其实这些事情，当然，我觉得对于职场环境的营造是非常重要。这个是大部分的科技公司不会做的事情。然后，甚至是很多主管都完全忽略，或者是不知道这些事情是极其重要，甚至重要在超越到这些你找优秀的工程师。找一群优秀工程师来，其实他们不一定会有好的产出，或者说会认同这样子的一个环境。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环境，我希望的是给他们愿意犯错、愿意试错的一个空间。这个是其实在敏捷的社群里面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思维。他们也一直在推广这样子的一个思维，就是要有一个环境让他们容易试错哦。所以在这个过程中，等一下我可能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会播一些片段。其实过程中就是杰营一直在试错哦。那包含我刚刚请这个杰营他去参加的那些活动，甚至是他自己讲述或者是读书会分享，这些都是必要做的，就是在一个工作环境下，非常重要的，我是非常重视这些部分的哦，所以一定要有成果发表、公开表扬，然后大家回顾，就像读书会，我们也是有时候大家就会在不一定是分享一个议题，而是讨论，比如说像上上礼拜就有讨论那个杰营在克劳萨密演讲的这个过程。我们就有做一个回顾，简单的大家讨论一下说，有什么东西可以再改进。然后像这样子创造一些团队的感人的时刻，这也是非常重要。这个有些外商公司会做，但是做得很自私哦，就是有些事情其实因为我去过一些外商公司，所以我大概知道有些公司会做，但是这些东西呢做得够不够touch 人的这个心里面，我觉得就有差，那个功力就有差哦。这个都是要做的哦，这个是创造职场环境非常重要的哦。所以我那时候刚好就是我现在休学，因为实在太没有时间去参加这个读这个台艺大的这个电影系哦。我那时候去年一整年都在念，就台北跟台南两边跑。那时候在念台湾艺术大学的时候，就拍了一个纪录片课程，那就是拍杰营的纪录片哦。所以那个时候去很多地方哦，然后有时候我都不知道，我都搞不清楚我现在到底是在台北还是在台南，就因为那时候真的很忙哦。然后就是拍他的这个过程，然后到他家里面，他的住家，他当然现在是在台南的宿舍住嘛，但是他的老家是在基隆，所以我也有去基隆拍他跟他阿嬷的互动。好，所以我简单介绍，就是刚刚讲的是那个创造这个环境为什么要这么做，然后这些来龙去脉哦，让大家了解说这个纪录片到底为什么会这样形成。那接下来就是讲一下这个纪录片的主要内容，就是在讲杰营的这个。为什么要来我们这个 PAYA 科技公司工作哦？为什么要从基隆远到台南这里先去工作，而不是选择先去上大学？他是念夜间部，基隆海事夜间部，所以他那时候对于自己想要念什么，其实是非常茫然，非常不知道要念什么的。就是唯一就是有一次接触到那个无人机，在控制无人机的时候，他知道有程式可以去控制那个无人机这个 hint， 然后他就开始去 study 程式设计这个东西，然后后来知道说台南的那个就是苏文玉苏教授有在做这个偏向程式教育，所以他就来到台南哦，这样。所以我整个 total 的纪录片是15分钟哦，那就是刚刚讲的创作起源，就是因为苏文玉苏教授，我也是因为苏教授的关系来到台南这个地方，然后就遇见了杰营，然后所以就开始了这个整个专案哦。然后透过这个方式，其实我也营造了这整个团队的环境，就是我很喜欢这样，就是我用一个
一个事件啊，这个事件看起来跟职场环境可能没有关系，或者说他这个可能跟我们做的专案、做的城市专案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透过这个 project 的进行，凝聚了大家的共识，跟创造出一个大家可以有一个凝聚心，然后觉得大家是一个 team 的那种感觉哦，所以这个纪录片是非常重要的，凝聚我们整个团队的这个向心力哈。哦，那就是当然就是以结营为主，然后还有身边他有一些人哈，然后这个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多做介绍哈，包含他的那个跟他最亲近的那个一样也是所谓的这种他们叫做青年储蓄专案，就是高中毕业之后2年先来职场工作。那这一位他是不是学写程式的？他师爷是学设计的哈，他就负责。我们协会的一些文宣的这个画画，然后教电脑绘图这样子哦，所以但是他最后是，他现在是会再延一年，因为他没有考上理想的大学哦，那所以他在故事里面其实是等于我让他跟杰林做一个对照哦。那麒麟就是他也是跟我一样，也是在。攀亚科技公司的其中一位工程师，那他主要是从捷盈刚进来的时候，他就是主要去指导捷盈的导师哦。那虽然我也有参与一部分，但是大部分因为捷盈做的事情的关系程度是跟这个跟麒麟比较有关系，所以我的影片的内容其实也是他跟他互动比较多。所以拍摄的过程当然就是我会先定好一些想要拍的东西哈，他有一次就是他，因为他后来就是考上成功大学，然后就被母校邀请受邀回去演讲哦，这个过程我就是有把它剪在纪录片里面哦，所以我们就会定好很多要访问的题目，然后也请他们访问的人去讲出来，然后另外。还有回去他，因为他妈妈比较不愿意露镜头，所以我是拍他阿嬷哦，他阿嬷有去讲他的这个一些小时候带他的状况，因为他是单亲嘛哦，他爸爸是因为他一岁的时候他爸爸就走了，然后他就有阿嬷带大，因为那时候他妈妈都在工作哦，所以就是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跟访问者的关系，然后讲出一些捷盈的一些可能他不一定愿意自己亲口讲的一些事情哦。那其实有一些话，有一些就是有在这些访问者里面透露出一些讯息，比如说他跟他姐姐的关系，因为他很少讲他姐姐，但他姐姐其实比较少回家哦。那所以当然我没有在影片多琢磨他姐姐跟他的关系，但是他姐姐有出现在一个 moment， 那我觉得他是一个。很重要，让他可以再前进的一个动力哦。这个都是因为我们拍纪录片，所以我们需要这些东西哦，拍摄大纲啊，预定进度啊，这整个 total 大概花了不是这个钱，不是这个钱是这钱是假的哦。我是说这个钱是我们为了要去投案子，然后我们就预估一个价目表，但是实际上当然没有花这么多钱哦。那但是花的时间花的是时间哦，时间我们当然我这个课程大概是半年的时间，但是实际上它当然不止半年，因为我刚进这间公司的时候大概一年前的时候就开始拍了哦，所以total 大概一年多的时间的影片素材哦，然后这个影片当然就是后来有公播，然后去希望能够得到效益，就是让他了解说这样子的学生进入我们这个职场环境到底会发生什么样的一个事情，然后在我们营造的这个活动跟互动里面到底对他们的影响有多大哦。这个都是因为计划里面需要参加一些影展，这个是后续可能会再安排，所以我们剪辑过程其实是素材非常多哦，然后又遇到电脑跑不太动，这个我真的要自己剪，你知道这个剪到后面那个越来越细哦，这个就是其实我自己对影片拍摄本来就很有兴趣，所以
当我在学这个的时候，当然我不会说学的很慢啊，就是很快其实就可以上手了哦。但是因为电脑到时候那时候是真的跑不带动了，因为它剪到后面15分钟其实素材太多，然后剪出来的成果又一直被学校的老师说你剪的没有办法表达你想讲的哦，所以那时候其实是每天都在，我那时候花非常多时间，就是工作。工作都有点 delay， 就我原本在台南的工作都有点 delay 啊，就是都在剪这个片子，然后几乎都没有在睡觉了。然后后来还好，就是有学长，就是这毕业的学长来指导我，他是福相数位股份有限公司的总经理哦，就是这间公司是他的哦，然后他就来教我怎么调色、调光，然后还有声音的后制啊，还有那个笔电就买一个电风扇在下面吹，它就会比较好哦。大家打游戏的时候应该可能也是这样子哦。然后他也介绍我用一些 AI 生成的东西，哎，这个又回归到我本行了，因为我就是在做 AI 的、哦、所以就是很多东西其实殊途同归啊。我觉得这也是我们在现在这个环境很多元的关系，所以我觉得不要排斥任何可能性。然后我就去找一个，这个也是线上可以有的 tool 哦，就直接生成这些字样。就大家都问我说：“哎，这个字，你这个字片头的这个字谁写的？”我说：“电脑写的，我也不知道谁写。”啊，然后哦，这个还没有换上字，这个海报还没有换，这是当初我们在开始要公播之前会有一张海报。哦，然后就那时候就有海报，就联合其他几个学生，然后一起在台艺大公播，然后后来有在我们的台南的办公，我们的办公室是跟金城银行借的，所以就是他是在金城银行的二楼哦，然后就是有投影出来，这样就是这是在这个中间这个画面是在台艺大公播的时候的那个投影布幕、哦、我不知道还有没有时间播一些片段，我看一下这个可以播吗？哎，可以播。现在几点？现在还有时间吗？哦，哎，为什么这边网路不行吗？我有开网路啊。哦，有，等一下，我们在 YouTube 上看啊。哎啊，声音呢？声音可以接出来吗？笔电喇叭是，笔电喇叭，我试试看。哦，有。我在哪里？我怎么知道？这是其中一个片段，就是这个片段也是中间段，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地方。我大家就直接看了。喂。这个是他读书会，我们在讨论，跟他在讨论事情，然后
他没有去参加那个。哇，还是不同意我同学说你。很大车子是对新人的新生去参加他们的。不是，哎，这不是。而且你刚我的错吧？天哪！但是这件事也不是我错吧？这件事林先健搞混不是我错、啊。你传给我档案就是图文不符啊。啊，不是图跟实物不符。哎，请折返方。怎么怪我误会？我没怪你。哦，那好，那单纯说我没有卡是可以，但不是因为这件事情。在讲话，他就是跟那个对其他事情，他吐槽你。哎，反正虽然是这样的事情，但我觉得你很白痴。哦，什么事？就是好笑的意思。我知道。好，先这样，再见。拜拜。好，谢谢。刚刚两个都是吼，就是我们在跟他 argue 一些事情。因为他的关系，他的成长背景，他单亲，他高中的时候几乎都没有去上学，所以他跟人的互动其实是是比较。有一些不太一样的齁。然后所以我们在做的事情，我们在里面在协会做的事情，除了刚刚讲的 AI 程式教育以外，我们还有做这样子的车子嘛齁。就大家你有看到刚刚那个影片，它不就是在组那些车子嘛齁。其实在那个过程中，它刚开始其实是真的很像机器人的。我说这个杰莹这个学生齁。所以其实在那个环境，我们等于是有一点在，好像在 push 他，要去把自己的真实的情感反映出来。所以刚刚大家看到说他在讲他没有去成大单车节的时候，然后所有的人都在 diss 他，然后在好像要就是有大家就是很多人看那一段就会觉得说好像在职场霸凌哦。那但我想表达不是这个意思哦。藉由这样的一个过程。我希望他能够看到自己，去思考说他自己到底为什么会做那样的事情，或者说他每一个动作，其实他应该要尊重他心里自己真正的想法，而不是我们觉得怎么样。哦，那所以我们协会就是在做跟机器人有关的嘛，哦，我们就是做这些科技的东西。我自己也是写程式，我也是在做科技的东西，但我这句话我一直在提醒自己，我也希望透过这个纪录片告诉他们，我们不要变成像机器人一样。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些事情？其实我写程式已经写20多年了，那说真的，要现在要教别人写程式，其实我说不定都没有教的比 AI 就是那个 ChatGPT 教的好，所以。我觉得身为一个职场前辈，我觉得没有必要去用说教，或者是我真的很难去带给新的学生，就是这些年轻学子什么新的东西。我觉得我能做的也真的就只是给他们一些传承的经验，跟一些我自己我所谓的工作态度，是我自己怎么做这件事情。我不是要告诉他们，我就是做给他们看而已，哦，就是。告诉他们我怎么工作这样子，当然我知道对有些人来讲钱是很重要，但是我觉得，马云也有讲嘛，钱员工会离职就是钱不够跟心理委屈，但是重点其实是后面那一句话哦，所以我觉得要怎么持续让这个环境让大家觉得是有热情的、有共识的。我最近看了一部影片，就是一个 TikTok 上面的影片，就是他讲的一个 Scout Mindset。Scout Mindset 就是你要让这个环境是大家是有那个 curious， 然后要 open-minded， 然后 grounded 的，就是实实在在的让大家去体验这个感受这个环境。这个其实是
其实是很困难的哦，这其实是很困难的。不要认为说这单字，哎，每个都懂。就我工作这么多年，真的几乎没有人可以做到这样哦。就是说，我们应该要让这个职场环境像这样子，大家就像一个 scout 去感受这个环境。我最后附上这个是那个小王子那本书，大家有看过吗？哈，就是其实我就像我刚才讲，我根本没有办法带给那些学生什么。我拍这个纪录片，我就只是希望我能够引领，就是给他们一些启发 hint 而已。我没有办法教他们什么。所以你真的想要 build up 一个 team， 你真的不需要。我真的觉得我也不是喜欢 micromanager 的那种人，所以我觉得大部分的这个我待过公司很多都只会告诉 team member 说，哦，你怎么去分你的工作，怎么去收集这些 resource， 哦，那其实都是不重要的，哦，你重要的是让他们知道这世界真的非常的大，这世界太多，就是就像杰莹在这个地方两年了，我都跟他讲说你以后还会有更多看到更多不一样的，你还会遇到更好的人，更棒的人。你今天在这两年遇到我们，我们就好好的一起经历这两年，但是你之后会有一个更好的地方等着你。哦，你应该是要去鼓励他们去做这样的事情。所以结婚之后上大学，哦，然后刚才讲他的好的室友，就是也是一起在协会工作的司仪会离开，他还会去另外一个单位再继续工作一年。哦，然后刚刚这个是另外一个所谓的这个计划青年储蓄计划的学生，他会继续待在这里，因为他才第一年而已。然后启林会继续指导这边的学生，然后我就会继续把这个派亚科技的成长的故事继续把它拍下去。对，所以最后就是如果有兴趣我们的这个创造的这个环境的话，欸，欢迎就是一起来就是对真才这是最重要，只有这一页前面的东西都忘了没关系，这一页最重要，赶快扫 QR code， 谢谢。对，哦，好，好，没有，就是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欸，就是很感谢这个零星的几位愿意听到最后，哎呀，很感动，对对对，哦，没有，每次分享这个我都觉得比我分享我那些程式技术还来得有趣多了，哦，你们要听我分享程式技术也可以啊，哦，就是对，很不是在这一轨，对。医生有说他同意还有 OK 啊？有，他有同意啊，他还有签名呢，啊，嘿嘿，他现在他反悔已经来不及了，因为他有签。其他也口头上同意啊，但是有一些像刚刚讲的那个他的老师麒麟啊，还有那个他的室友司仪还没有签名。应该会继续拍，但是就是那个应该还是会再拍结影啊，因为他会上大学，上成功大学嘛，成功大学离我们工作的地方是很近的，欸，对，嗯，奖学金，基本上透过这个计划进去的学生，他们的学费是很低的，就是。反正他们有得到补助就对了，就是比一般的公立学生还要再低，哎，对啊，上大学他们有很多补助啊，还是算一般生，他算是特选上嘛，就是也就是走一般，但是他们会被认为是特选生，就是他们知就是学他们的同学会知道说，哦，你是特选上来。对对对，就是大概就是真的很，就是没有，因为就是
对啊，就是因为中低收入户，然后再来就是他是走特选的管道这样子。嗯，刚才那位有问题。对对对。我觉得以我们现在协会的人力状况，我们一直持续有在几个偏乡，比如说彰化、花莲、台东，但是我们现在的人力啊，不是能力哦，是人力上面还是会局限在空间跟时间上嘛，吼，所以我们只能多琢磨一些比较跟我们 close 的这些刚刚讲的那几个地方，所以影响的。其实你如果刚刚因为影片没有来得及播完全部，但其实里面很多影片的不是就是现在在念成功大学的学生，在他旁边跟杰莹讲话的那些学生，很多都是当初有受到苏文玉苏教授的帮助，也就是透过这个计划去就是后来念成功大学，现在可能他们是大三大四，甚至有些是毕业的哦，所以这个东西是。你就是看能做多少就算多少，就是你能够影响到几个学生就几个学生，哦，就我做这件事情也是一样，就是拍纪录片也是一样，你能够影响多少就是多少，对对，好，谢谢。